我们现在前面啊这2张正架跟副架，这椅子要把它换掉。这个我们等一下就会把它拆掉。后面的这个椅子我们要把它换成翻转椅，所以我们要把下面这柜子里面的东西都先把它清空。我觉得实在是一个大工程，在上面生活也1年多，东西一堆，有时候藏在里面根本没用到的东西，我们现在要开始拆掉。哦，这样拆就掉了欸。就跟你们说，你看露营塞一堆东西，然后这些东西可能也不一定会用得到，它就是拼命塞。这样吧，还是大家都这样？你说如果有些人他说他不要边柜，对啊，不要边柜怎么装啊？我可能就会变一袋一袋一袋的这样子，这样就没有 feel 了，就没有 chill 的感觉，装不下了啦，装不下了。我先把这袋提一点，哦，腰心，哦，真的是超重的啦。我们之前拍过那支影片，说我们的床是塌陷的，没错，我们的床椅被我们睡塌了。我们以为就是我们把海绵压久了，然后它塌陷，可是后来我们发现，其实是因为我们椅子的床板它整个塌陷了，导致海绵跟着下降。所以呢，大人就拿了一块板子把那个海绵撑起来。那因为撑起来之后，反而这边会变得比较高，我后面又垫高，然后垫高，但是这个因为能力有限，没办法，就很像拼图一样，这边补一块，补一块，补一块。所以我们最终就是想说，好，我们就是要把这个床椅整个换掉。我们现在来量这个的高度是多少？我们换了翻转椅之后，它会不会再降低一点，或是它会不会反而增高了？现在原本我们的高度是算43，所以最终换床椅基本上不能够高于这个的高度。对，再高的话。大人就会顶到，所以我们希望换完之后，它要不就再降低一点，要不就是维持一样的。结果贵无啊，佮按那边换车啊。好了，一天到晚说要换车。好了，这个就是大概记录一下，是不是很紧张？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可以体会，每当你要去把车子做一样改变的时候，你就会有那种忐忑的心情，因为毕竟你钱花下去，做完之后不是你说能改就能改，所以在这之前的细节都要沟通得很清楚，我到底想要什么样，预防你改完了之后，哇，不喜欢，那就要重花一次钱。2 hours later。哇，这3箱是我们订的床椅，现在要来开箱了。哇！那我看颜色这样。OK。哦，漂亮的颜色。我的高度基本上不要比这个高，我这边下面可以少没关系，不要比它高就对。对，我这个比较薄啊，它那个可能比较厚。对啊，如果整体坐起来的话，坐进去就一定会顶到。好，谢谢。哇，真的很累，真的是不要乱弄车子。断断续续这样子行来行去，哇，这时间成本就不止了。对啊，所以吼，要改这就改就好啊。直接换一台。哒啦！我们终于把我们的床椅换完了，后面1座，前面2座，漂亮吧？可是我跟你们说，因为现在其实天色已经晚了，下次等我们出去露营的时候，我们再开箱给你们看。嘿，
我们来露营啦！今天这个车泊点呢，其实真的算离我们蛮近的，就在宜兰。宜兰这个地方我们来过了。如果你们想知道的，或者是还不知道的，来看上面这一集。既然已经换了床椅，这一集我们就是要来试躺看看我们新的床椅，看它能不能耐大人的重量。摇看看，摇看看，摇。不要摇啦，不要摇啦，我们正常坐就好了。为什么我们一定要拍这个床椅呢？主要也是因为真的很多观众都会问我们有关于改装上面的问题，也借由这个机会可以跟大家讲，你们在挑选床椅上面有没有什么是需要注意的，或者是考量的。刚好这一集呢，可以来解决你们的问题。好啦，等一下我们就先来下装备 ，Go！什么都不必说。好啦，不用说太多。我现在想要先来玩一下它的模式，变变看。开始。哦，它的头枕其实不装也没关系。对啊，我如果平常没有要载人，我应该是不会装这个。哦，然后这个就是要把它拿起来，今天弄它暗。你讲起来好奇怪哦。这样看起来视觉。看到嘛，没办呢哈，因为这样视野就比较宽阔啊。对啊，对啊。如果你是不用载人，然后你自己本身身高又不高，你就可以直接睡，这一段就够了，你就不用加装那个。好，现在把它变成床。哦，就平了耶。它在溯溪哦。这样都不用垫床垫啦，因为这个本身就已经是平整化模式了。你知道这个床椅跟我们以前的床椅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因为我们以前的床椅是这个背板往后倒，打平变成床，但是现在情况相反了，这个下面就会多出一个空间，我的行李就可以放在这下面。一方面是可以支撑住这边悬空的地方，另外一方面是我要拿东西很好拿，而且又可以藏得很漂亮。这是第一个模式。贵妃椅模式，因为我也换了正副驾驶的翻转椅，所以我现在不止这样的模式，我要再变一个模式给你们看。先把这个拿起来，好紧，哎呀！打平了，你看，我可以跟前面变成一个休憩的小床哎，而且还有哦，我这里可以进出，是不是很特别？如果我现在在做一个软垫放在这里，我就可以变成整张是全床的模式。如果大人的方向盘再把它换成快拆，我这张椅子也可以打平。那我这个床到底可以睡几个啊？多生2个。笑哎。那现在就是你们刚刚看到的这几个模式，能变的就是这一些。那其实我觉得也是蛮方便，而且蛮好玩的。但是呢，终究还是要睡过才知道。明天睡过之后呢，再来告诉大家感想。肚子饿了。其实我们选择来宜兰这个车泊点，因为它离市区很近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四处去走走晃晃啊。那主要来宜兰呢，是因为大人想要带老婆去吃我每次来宜兰必吃的素食热炒。我超喜欢吃热炒的。我知道很多观众就说，老婆大人可以多介绍一点素食的美食。好，我现在就带你们去吃，走吧 ，Go！ 前面这一台保时捷的电动车，橄榄绿、金龟绿金龟绿，对。啊，你食这放油鸡就好啊！你看落来行都变2钟就到啊，搁咧多个。我要热炒，我要热炒，我要素食热炒。然后铁板豆腐还是红烧豆腐？哦，你看伊个炒面啊，够大盘的啦。这样大。1、2、3，哇！好，炒一盘青菜，铁板豆腐。Q 弹 Q 弹的。
共2个人吃了5道菜，哎，所以你刚刚付了多少钱530。 530。对啊，哎，对啊，好便宜啊。那金价，因为炒面应该是60嘛，这个150，然后这个好像哎这个50，差不多。哎，我跟你讲，这间对了，当然就是你要喜欢吃素食的，但是喜欢呢，大家一起来喜欢吃素爱地球。还是不要了，不要拍，不要拍，加菜。这样满足哦。吃冰啊，来啊！花生可可雪花。来，哇，先来一碗这家小水牛，我先加。好甜哦！为什么你每次吃冰都要吃这么甜？本来吃个要大块。难怪我都跟着你一起胖了。我信你个鬼！哦，这老板娘配芭乐给你。老板娘说里面有3种芭乐，哎，有软的、硬的、红心的，你看也太好了吧？然后还有柠檬 ，juicy 的感觉。你起码当安尼这样呢吼。对啊，整个脚可以这样子跨直，很好。哎，讲到这个，如果你今天是那种全满的床，你的脚就只能这样伸直，或者是这样盘腿，你在车上就没有办法这样子坐下来。有一个落脚的空间，基本上你就是像和适一样，你脚没有办法落下。对，想要跟大家说，就是你在坐床的时候，这个可以落脚的这个空间很重要，尤其是你们知道车速最重要就是要在车上放马桶。先把马桶拿出来了。对啊，我们这个床椅坐了之后好像有长一点点，不知道马桶会不会放不下，我赶快来试试看，放我的马桶。我们马桶都藏在旁边。啊，一定可以的。啊，嘟嘟好。哇，风和日丽，很热。伊这就是种一堆芭乐啦，袂歹。伊这其实这个蝴蝶，好漂亮嘞！现在天气真的很热，然后我们现在是在平地露营嘛。还好我们有冷气，而且你来这边就是付100块的电费，你就可以用电，很方便。这边因为可以点外送，所以我现在点早餐，等一下就会有熊猫送来耶，好酷哦！营区有熊猫送来，这是一件很酷的事情。而且这次不是大人假扮的哦，你看我点好了，好，外送。我们去车上等，快点。因为他这边还是可以用100块让你用电，算很好，也不会跟你唧唧歪歪的。对，你跑高海拔。不错，很爽。可是这边低海拔，随时叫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要有冷气啦，耶，我们有冷气，移动冷气，对不对？哎，不用进去了，熊猫要到了。熊猫到了。好，是的，拜拜。哎，好方便哦，超级方便的。等下贵啦。好凉哦。但你不要用餐具啊。怎么可能没餐具？这种妹妹环保一下，环保。还好我们这里有餐具。食饭饱个省电风。哎，双头，很高级的双头电风扇。你知道，因为我们有边柜嘛，所以它可以直接放在桌上。可是有些人他没有边柜啊，他就可以把它夹在头枕的支架上面。你看，它可以270度，2颗都270度。然后，如果你是夹起来的，有没有？它这边也可以转弯，360度的转弯，是不是很可爱？然后你看，像我这个是黑色嘛，然后像大人前面那边有一台，它是不一样颜色，比较工业风的颜色的。有啊，这个啊，一切都是坑叠你的枕头支架，然后它就是可以这样子旋转，有没有？风是比较算是直柱状的这样子吹出来的。主要是说，很多人就在想说，如果车上没有行动电源哦，那你也可以选择像这种有没有比较小颗的30Ah， 轻便方便。这一颗其实就很简单啦，哦，这个就是点烟头。那因为它没有锁门，叫库仑计，库仑计就是像这样子，可以显示出
就是你现在的电量大约多少之类的数据，所以它就是用灯号去显示。你有看我边啊看几条这哦？因为很多人都会说，有没有救车的功能？有没有？哦，所以这个是拿来救车的。对。所以啊，你这个时候有没有？不是啊，你红黑色拿着啦。红黑色哦，这个。对啦，拿着手拿稳啊。拿着要干嘛？我把它插进去，你看你会不会被电到啊？不要啦，最好是哪里会电到？对啦，反正这个基本上是有一个附属可以救车的功能。夹你的。什么后背很讲，你不要夹你家己的。可是你知道我这个电风扇有2种头一种头是这个头，一种头是车充头，这个应该都可以用吧？都可以啊。而且你知道这个啊，自己的那种小颗行动电源，你也可以带着，它这个就可以插那个行动电源就可以吹了。啊。我现在想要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床椅。床椅啊，算没有。没有床椅，我们虽然没有在卖，可是我真的很想要跟大家分享，为什么我们要改这样的床椅。大人，你觉得这个床椅好睡吗？我跟你讲，不好睡。真的假的？这个不好睡。现在困了料，你都不想起来。那它贵吗？这个不会很贵啊，你自己淘宝买就好了。可是你不一定买得到我这个款式啊。为什么？我这个也是问了很多，也是比较过很多呢。因为这个床椅它的价格其实很透明化啊，你自己上淘宝去按一按，价格上面都有啊。只是说按我们这种稍微去克制长宽比例，你不用说我今天做一个床椅，明明我这边空间就有120公分，那我就硬要用到100公分，不是很奇怪？然后还可以选择像这种直线条的啦。那你告诉为什么你要换这个床椅？懵逼啊！你开了，我开。好啦，对啦，床椅就是我要买的啦，我想要买的，我坚持要换的，就是因为空间配置嘛。你们知道，我们就真的看了很多的露营车，看到别人露营车就心痒痒，一直很想要就是翻转椅可以有双客厅模式这样子的。我真的很佩服自己会 DIY 的人。如果你自己会 DIY， 我也会啊。你也会？你会什么 DIY？ 当然嘛，你 DIY。你们自己掏回来会自己装的人最划算啊！我不会 DIY， 所以我们真的必须要花很多钱给厂商赚工资，这个没有办法。有些人一定会说，这个东西安不安全？我知道你要说不安全，真的不安全。我们就没有这个命嘛。我们如果可以换加州号，我们换这个刚好冲岸蛙哥啊。你觉得在露营车上做一个床椅，最重要考量的因素是什么？但捆啊，你再怎么样，你坐起来你不能顶到头啊！你如果像这种顶到头的，你连一个空间都没有啊，规工坐都磨到尾也拢秃头去啊！你知道，因为你们花了一笔钱来做床椅，这个钱花下去之后，不是说你想要改就要改，因为一旦床椅做下去，那要改都是个大工程。可是当你发现你床椅做了之后，你没有一个落脚的空间，或者是你坐上去之后你会顶到头，那你就会觉得这个床椅好像是白做，因为你没有办法在你的露营车上面可以自由活动的空间。就像香港大叔讲的嘛，但是住的露营车第一件最重要，我不是在下面生活，所以我的空间设计就是比例，你的座椅不能太高。其实像我们是不得已，之前的床椅坏掉了，必须要搬家一个工程。但是有一点很重要，如果你们现在才刚开始要做露营车的，其实我建议是所有东西都把它做一做，因为当你以后，比如说你要换个床椅什么的，你去厂商，你请他帮你单做床椅，那个工钱都比你做一台露营车。对啊，你每项工钱都给人家赚哦，真的是。好了，反正多看老婆大人的频道就可以得到很多资讯。OK， 这集就到这里啦，按赞、留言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